把握机会和民众拔干净。虽然早已表态参选台南市长的谢龙介基层跑得勤，但最后能不能选仍是大问号。自曝朱立伦虽然常关心，但初选机制是什么提都没提过。谢龙介说的无奈，因为不止他，包括国民党立委陈以信也表态要选台南，而陈以信还被视为朱立伦内地人选。外界也认为最后被劝退的恐怕会是谢龙介，但谢龙介态度坚定，当年不怕苦、不怕难、不怕死的精神，也就是打死不退，也是我参选台南的意志。不止坚持不退让，谢龙介更在脸书 po 文感慨，早有心理准备，路不好走。谢龙介更拿林佳龙做对比，称自己在台南基层一直蹲，剑早就磨好了，难道还要磨成绣花针吗？而战斗蓝领袖赵少康更暗指党中央制度有问题。既然有竞争了，所以这个游戏规则必须要公平了，让不管陈以信好、谢龙介好都没话讲。蓝营究竟谁能披战袍出征台南，依旧瞧不拢。尽管朱立伦仍声称台南选情越热越好，但可预见的是，这一仗国民党内茶壶里的风暴不会轻易落幕。三立新闻王少宇、黄道峰、周凯是小组台北报道。